又到吃梭子蟹的季节，但是梭子蟹你会挑吗？梭子蟹是特别容易腐坏的一种蟹啊，它能吃活的千万不要吃死的。现在上海菜场有很多的梭子蟹，价格也很便宜，大概40多块钱一斤吧。那如何在这一堆螃蟹里面挑出非常饱满的梭子蟹呢？听完我这条视频以后，你肯定会挑了。首先这个必须是一只活蟹啊，完了以后你在它这个肚脐这儿看看微微发红，然后钳子上有微微发红，这必然是一只很饱满的蟹。当然你也可以轻轻的捏一下它的腹甲，如果它这个腹甲很轻松就被你捏变形的话，那一定是不饱满的。接下去记得把这个橡皮筋和这个丝网去除干净，然后我们首先把这个肚脐给去掉，这个肚脐是不能吃的，这样的话这个蟹的头胸甲和腹甲之间就开了一个小口子，我们顺着这个小口子一扒拉，哎呦，不好意思，手滑了，我们重新拿起来扒拉一下，这个要稍微使点劲，活的蟹还是挺难扒拉开的。好，开了，一会儿我们来看看它身体内部的构造。这个头胸甲这个上方这个中间透明的是它的胃啊，这个得扒拉掉，不能吃。接下去我们看看它身体部分，身体部分有两个地方很容易被人误解成为寄生虫，看见没有，这个粉红色一条一条的，是不是有点像寄生虫呢？其实这并不是寄生虫啊，这是梭子蟹的生殖腺，而它旁边这个淡黄色的就是它的肝胰腺，都是可以吃的。梭子蟹这个鳃不能吃，但是我们摘除的时候有时候会发现这个鳃里面藏着很多小小的跟豆芽菜一样的生物，果不其然这也有啊，但是并不多啊，这是什么生物呢？这个时候就有朋友问了，这到底是不是寄生虫啊？我认为并不是的，它只是附身在这个蟹的鳃部，它是叫蟹板鸣核，它可以主动捕食，水流会经过梭子蟹的鳃部，然后它们附身在梭子蟹的鳃部就可以以逸待劳，守株待兔，有浮游生物经过就被它们滤食掉了。你看这梭子蟹两侧的鳃都有不少，然后我们接下来去看看蟹的心脏到底在哪儿，是位于身体中部这个正在跳动的，就是它的心脏了。这个心脏一般我们是不吃的，会把它抠掉。接下去我们再把它剩余的鳃全部抠掉，这个蟹就可以炒着吃了。接下去给它一剪子，我们来看看这个蟹到底肥不肥。我之所以这么喜欢吃梭子蟹，因为它皮薄肉厚，特别是蛹足那块的肉巨肥，看到没有，这只活的梭子蟹怎么都好吃啊，你可以选择爆炒，可以选择整只清蒸。活的梭子蟹烧出来的肉是蒜瓣肉，非常的肥美，而梭子蟹一旦死亡，它的肉会快速的腐化变成粉状。不要吃不新鲜的梭子蟹，它有可能让你上吐下泻哦。